老蔡精英大对女。维多利亚打比赛马日，周六粤阳转播。追赶风中的嬉皮，为着胜利，齐打上争预备。哇！呢个星期会转播三次外国赛事，再加三个本地赛马，真系够晒精彩啊！系啊，真系好少见啊！咪系咯，开头话查实你而家咩 feeling 嘅啫？其实我而家咧真系好开心、好感动啦，因为大家可以大饱眼福。话俾大家知啊，咁多场马嘅头炮就系维多利亚打比赛马日啦。嗨，多谢。嚟紧星期六开始，澳洲会响费明顿马场上演为期四日嘅墨尔本杯嘉年华。而在当日举行的维多利亚打比赛马日，更加会举行多项一级赛，马会会粤阳转播，马迷都有得参与的。至于重头戏，当然就是维多利亚打比啦。近年纽西兰赛区成日称霸呢项赛事，不知今年又怎样呢？拭目以待啦。哇！呢个星期会转播三次外国赛事，再加三个本地赛马日啦。耶！头先咪话咗系咯，唔好咁长气得唔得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心肝仔都卜卜。卜卜咁跳，我好紧张啊！哎呀，淡定有钱剩啊！我已经做咗咁多场马嘅第二炮。沙田嘅赛嗰十场功课嘅其中一场，照杀。嚟紧星期日，沙田马场会上演二班一千米直路赛。曾经响开罗日同场跑第一嘅活力飞驹，同跑第二嘅崇山堡将会再次对垒。而另一匹直路赛专家红英雄亦都会复出，究竟鹿死谁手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港马之王 Vienna。 在嚟紧嘅赛日，我认为最值得大家留意的是五碧泉马房的御风。呢匹马配汤志杰跑沙田一千米表现准成，上名率高达100%，表现相当出色。嚟紧星期日，他哋又会再次出战呢个路程。以御风最近咁 fit 嘅状态，操练又咁积极，好大机会可以再下一程噶。希望我睇法可以帮到大家。哇！呢个星期我哋会转播三次外国赛事，再加三个本地赛马日啦，耶！够啦，你咪开心得滞啊，使乜提咁多次啊？咪 sorry 咯，其实我心情系真系好开心，但系又好担心。你知啦，咁多场赛事，咁多功课佢做唔晒，咁点算啊？咁我会头都痕埋噶嘛？哎呀，唔使头痕啊，帮你准备定星期日沙田日赛啲心水啦。好啊，点准备啊？打俾啲平马人啊，再打埋俾阿佳啊、罗永啊、Ice 嗰啲一齐度掂佢咯。好啊。但都要努力备战，三次外国赛事，再加三个本地赛马日，够啦。